妈怎么那么久啊？那怎么知道？老爸，哎，来了。哎，老妈，我们回来了，走，先叫一下我们进屋。进什么屋？你怎么把你这个拖油瓶带过来了？怎么拖油瓶带酒精？你没跟老妈说吗？哎，嫂子，是你家到我家，而不是你老爸啊！啊，对呀。哎呀，女儿啊，今天是你大喜日子，你老爸我也老了，我还是回去吧。不回去，老爸不回去，你还没有进这个家门，而且你这个老爸也不是你亲生的，你带他干嘛？放他在老家不可以吗？非要带这样，把个老头带上这样过来这边啊？亲家母啊，你看这小鹿从小啊，被他老爸养大，是不是？一片孝心，现在他老爸要人照顾了，他带过来也不过分了。再说了，他彩礼也不让，还带了把这个彩礼、啊、全部还给你们，还带了十多万过来。你看一下，你带了十多万块钱过来又能咋的？像他这种啊，只能是个赔钱货。嫁给我儿子啊，是他修来的福分呐、啊。我儿子那么优秀，像你这种长得那么磕碜，白配不起我儿子。哎，亲家，不要说这个了。都怪我这个老头死啊！不怪你，怪谁？还儿子都没有生一个，还有啊，你就是一个，还是捡来的。对呀、啊，他又不是你亲生的，你凭什么管他？我，你女儿嫁人，难道你也一起嫁过来吗？哼，你难道过来这边毁了你女儿的幸福吗？大小琪，老婆、老妈，不要这样说小鹿了，小鹿。你说什么声音？啊？有你说的话吗？不要说那么多了。带过来我们就一起照顾，一起照顾，你还去给他承担呢、啊？而且是个养父，你有什么资格在我家啊？秦家母，你这样说话我就不同意了。有什么不同意的？如果没有他这个养父，有小鹿今天吗？他可能早就饿死在路边了。饿死在路边，饿死就是来路不明的女人嫁给我儿子，我儿子现在啊搞得啊，好像娶了一个叫花子，要来干嘛？怎么说话这么难听呢？怎么难听？老妈，坚决不能啊！对呀、啊，要么你就把他赶走。老妈，你看老弟都差不多三十多岁的人了，再不嫁娶的话，就光棍了。还光棍？有你什么事啊？真的是亲家呀、啊，你们就不要吵了。今天这件事都怪我啊，怪我没用啊。确实没用。小鹿虽然是我养大的。但是我一直以来都把她当成我亲生女儿，既然你们嫌弃我过来，我就回去了。老爸，不要回去，你养我小，我养你老，结过婚我不结也罢。走，不结就不结啊，算了吧。就是嘛，老妈，你这算什么算？老妈啊，就是他不嫁我们老弟啊，我们老弟这么帅的啊，大把女孩子。就是啊，像你这种。还要带一个拖油瓶过来，老妈，你怎么说啊，老爸？老妈，毕竟我跟小鹿也谈了这么多，就是嘛，你再不娶的话，他真的就要打光棍了。你少废话，把你老弟拖进去，我进去。啊、哎，我跟你们讲，你们彩礼拿过来，你们爱去哪里去哪里。怎么有你这样的人呢？怎么有我这样的人啊？人家小鹿一片孝心，你们都把他的孝心当喂狗啊？啊，喂狗！你是不是看中他了？一直在这帮他说话。我不是说看中他，我从小跟他一起同学啊，我不忍心忍着看你们欺负他。我们欺负他，你就是分明就是想那个什么，像你这种女人呢、啊，还要搞一个拖油瓶，自己嫁过来了，还要非得要那个什么。带着一个拖油瓶，我这个家容不起这样的。你们也要老了，你说我可以，不许说我老爸。好了，爱去哪里去哪里。你们别搅了，女儿，今天都怪你老爸呀，把你的婚姻搞砸了。哎呀，叔，放心吧，他们不要，我要了。哎，小鹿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不嫌弃我带老爸去？我看啊，阿顺这么多年。他也挺会做人的，我相信他会照顾你的。其实啊，小鹿啊，我也不瞒你说，从小我们一起长大，青梅竹马，是吧？嗯。
我是爱着你们在一起了，我还没跟你表白，现在他们不要你了，我要你，你嫁给我怎么样？可以，那你不嫌弃我带老爸去，我愿意。我不嫌弃，我把这个我赚的钱全部给你，我们一起抚养你老爸。那我们就趁今天办理结婚。好好好，走吧，回去。